星玉芳嫁给珠宝富商老公至今已有17年，两人育有2子1女，家庭生活幸福美满。近日她迎来52岁生日，提前举办了生日宴会，邀请亲朋好友一起同乐，包括比利、宝妈、黄家千等人。当天众人在现场还欢唱了起来，场面十分热闹。好友何如云出席宴会后就曝光了玉芳老公的暖举，她透露玉芳老公捧着一束玫瑰花，拿着麦克风缓缓走向正在等待切蛋糕的玉芳，一边唱着月亮代表我的心，场面让何如云十分感动，甚至忍不住流泪。她也在文中表示，明明是好友生日，但自己醉了一天一夜，自嘲自己真的很逊，也不忘在文中再次祝福玉芳一定会幸福下去。you